秋冬季节，大量的落叶清理工作成了园林与市政单位的一项繁重工作。维邦可以为您提供专业高效的手扶随进式吸液机，将这项工作轻松搞定。 机器操作简单方便，解开驻车制动，根据被清扫物大小调节吸口高度，开关通电，调节引擎风门，启动发动机，将油门调到最大，打开集草带两侧的窗口，现在开始工作。 控制好方向，跟着机器走。大面积的草地清扫工作就这么轻松。换上专用吸管后，您可以自由清理公园座椅。 草丛、灌木深处、沟渠，甚至阴沟中的有机落叶或杂物。收集袋设有活动门，打开两个锁扣，即可快速倒出收集的树叶或垃圾。大容量草袋设计，可容纳二百四十升树叶。即使吸取易拉罐、饮料瓶。 塑料袋，也不在话下。扶手设计巧妙，无需任何工具即可快速折叠，为您节省存藏和运输空间。品质追求，止于至善。